各位大家好，又到了老人多声道的东腔清唱的环节了。今天揀来学唱的这一首呢，就是轻松一点的唐伯虎点秋香了。这首曲里面呢，其实配上很多不同版本的词，我综合了一下了。咁呢一首曲里面，唐伯虎要唱得既有书生气，又要懒风骚，够冤气。咁而秋香呢，又要唱得有啲似八妹仔，巴辣，牙尖嘴利嗰款噃。再加上两个子喉平喉嘅音域拉起上嚟几阔噃，搞得唔好转调嘅时候就好鬼难听噶噃。即管试下咧，多多包涵。求神，求神，诚心礼佛嚟求灵神同小姐你三生有幸，名山邂逅奇逢奇缘，好心叫至你怜悯啊！愿你说话谨慎。叫花忧上过问，劝你要立品行，快跪开米鬼痴身边啦！小姐露容满面，你溜得个样真系甜，我衷心望求了夙愿，省我嘅猫面我冇怨噶。衰人讲嘢令我憎，所作所为认真下品嘅，啊，点算下品啫？我有心求奉引噶，观音理应动慈善嘅心噶，观音实冇乱咁帮坏人立错心。观世音都有救苦救难心噶，我三叩啊手望天赐良缘，普救痴心人，赤诚为我献。你黑我憎，面懵夹牙恨，我生啊成凤楼，我仲还未结婚噶。你自量下是乜嘢人？你个猫养生成会有人共结婚咩？切！哎呀，我著名貌美同姑娘合亲家，你相貌美丽，我实在爱恋，好心啦可怜，为痴心诉怨。想我可怜第二世先啦，你咪嚟瞒我，你瞒人瞒到猛嘅，我哋似啊双飞燕，十足并头连。你呢一种衰人，厚面皮又够冤。我愿花蝴蝶啊，裙边上共眷噶。你快成厉鬼，你寿元实会短嘅。我为厉鬼，誓对你来前。你个衰人，死啦去无谓眼冤。